新鲜话，给你的最新鲜。是的，大家好，我是森立袁咏琳，我是吴杰。首先要为大家带来一则震惊演艺圈的消息。一开始就这么震惊就对了。先不多说，先看影片。哇，刚刚看到那个画面，其实没想到小贤现在还在工作，很忙。对，公众人物就是这样子，所以要麻烦大家给他们多一点空间，让他们可以好好的想一想，彼此可以休息一下下。那想再多了解的，我们可以再看一段。Well， 虽然好，我们刚刚看到这一则新闻，但是演艺圈最近还是有很多喜事啊。没错，而且这则喜事可能要让千万少女流泪、痛哭、哀嚎。对，什么新闻呢？他是香港一代男神余文乐六叔，是闪婚哎，因为你知道我认识 Sarah 蛮久的，然后我们大家知道他们在一起才差不多一年吧，哦，对啊，然后没想到就结了，而且喜帖呢，我的喜帖没有了，没有，你不能怪他，因为听说他也是被骗去澳洲结婚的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我看到新闻，我想说，如果今天是我，虽然你知道文乐大哥可能没有看过他那么浪漫的形象哈，但是我知道他对 Sarah 非常好。那如果今天是我，然后以为要去工作或去拍婚纱，然后发现到了。直接婚礼现场都设定好了，对，老公帮你全部准备好，弄得非常 perfect。到底是开心还是会觉得说我没有参与感？对，就是我觉得不管怎样，因为余文乐一直给人的形象是比较冷、比较酷的，他能够想出这么精心的计划，肯定是经过很。对，缜密的思考，对，表示女生这样子也是就去了没有什么压力，因为她不用事先要准备很多东西，就是到了哎就全部准备好，其实我觉得一片空白了，就是一个很大惊喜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新闻。Well， 祝福他们，还是要祝福咯，少女还是要祝福，好不好？早生贵子，耶，加油！另外是讲今年第一天结婚的。1月1号登记的，对，但是却到最近才验客，而且之前他们的这个婚纱照在网络上其实引发一阵这个大家惊呼。首先是因为新娘的身材真的太好，对，然后再来，我讲真的，我也有那么一点心动，可能都是人家的那个老婆了，有天会轮到你的，哎，希望那而且他们。我必须说，他们是演艺圈目前放闪度最高的。他们在婚宴上面的主题，听说也很厉害，因为是林恩自己喜欢的梦幻森林的一个主题。哎，请问一下，如果你结婚了，虽然我知道你现在年纪很小哈，那如果你以后结婚，你有想过你的婚礼要怎么办吗？我可能会办的真的很中式的那一种，很中式的。我们是要回到、新娘先头纱，红色头纱那一种。真的假的？原来你是老人住在年轻人。可是我觉得现在年轻人你搞这个婚礼反而很酷。对了，反而很酷，所以有点复古感，很复古的感觉。回到那我们先看一下他们到底多闪好了。什么？麦荣哥还要唱歌哦，眼睛又会瞎掉。他们两个在一起真的好配，然后好甜蜜、我会拥有你，好了。哎呦，没有，但是我刚刚还在想说，如果是我结婚。我应该会想要就是海岛婚礼，或者就是你知道，就是小小的私人的，对，我比较低调啦，对，不想要结婚当天还要工作，这样子好，那就希望你到时候老公就说，哎，我们到海岛去捞个海鲜，哎，然后你也就这样跑过去，婚礼就好了 ，OK， 蓝雨好不好？好，没问题，就这样说定了 ，OK， 永远老公，好，那接下来我想问你啊，因为你也有很多很出色的音乐作品，那在 MV 里面你曾经穿过怎么样的服装？或者在舞台上让你印象深刻的哇 ，MV 的话，我记得我上一张专辑的主打歌《刺猬的拥抱》，因为要装成刺猬，所以我们做了一个为自己充气，我要按个按钮，然后充起来。你说很多毛的那一件吗？很多毛，然后有一根一根一根出来，那个是很痛的，而且他们还要我抓，我还要摸，然后每次抓完摸完，我就是我的手好痛哦，然后还要自己充气，对，还要骑马，然后倒过来骑马。可是那是 MV 的出来的呈现非常漂亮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我自己是我们团体曾经有一张专辑，就 Breaking Down 里面有一个叫爱这种离谱感觉，那我们是那个牛仔外，它像你这样子，可是上面加了很多的。亮片，那个亮片是厚的， wow， 然后是尖的，哇！然后我们每个人都布满这样的亮片，那我是唯一一个没有袖子的。然后我们大家有一幕是大家连起来跳舞这样子，然后一跳舞之后，我的手臂全都是伤。然后我自己也刮到我自己这样子，很血腥的一部 MV。所以服装是不能开玩笑的，是危险的。我们来看看毕书尽演唱会的服装。哎，首先还是要恭喜这个毕书尽终于公干了，他的小天王人气是居高不下。那刚刚在里面有看到他的这一套衣服，可以说是战袍，
20公斤。20公斤哎，我在想说20公斤，我差不多40几嘛，所以就是我的一半要穿在身上。两个你在身上这样子。对，一个半的我。对对对，一个半的你在身上。那这东西，但是我觉得看起来气势超强。是没有错。对，而且它真的好能够驾驭粉红色的头发。但是我们刚刚看到一些画面，没有看到最经典的。你有珍藏版？隐藏，对对对，隐藏版是到现场才能看到的，真正的战服。我们独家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这才是真正的战袍，各位乡亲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都到了，12吧，没有啊，我看得好害羞，我们就是所以没有到现场嘛，哈，是不是有点后悔啊？因为以往大家对毕淑敬的概念是，哎，他是比较纤瘦、比较柔弱，然后比较可能花美男形象的，没有哦，没有，演唱会就是要秀。对，他已经变成猛男。对，而且像除了他有在开演唱之外，还有就是我们的天团五月天，哎，还有 freestyle hip hop man， 我们来看一下。OK， 耶，有有有，我们也是一群好朋友，已经燃烧了。因为大家都知道五月天的演唱会一如往常，他们几个人都会一直互喷对方，对，然后讲一些很好笑的话。是，那阿信他就有说到说，他说其实我根本就不想组五月天，我根本不想组乐团，我其实想要当饶舌歌手，有一堆辣妹在我身边这样子舞动，这样子舞动。到，然后玛莎他们就立刻起立围着他开始舞动，太可爱了。收看五月天演唱会的粉丝一定都会很满足，因为他的不只是歌好听，而且是你可以看到他们那些团员的互动很好玩，对，那个气氛是没有办法比的，而且重点是。他们年底要回来了，回来台湾啦！而且你看哦，是23号到1月7号，而且几乎是应该是每天都要开唱，对 ，every day， 哇塞，两个礼拜每天，他们每一场都是3到5个小时，不是吗？有名的很，唱不完呢。想要到现场去看看五月天演唱会，对，看他们这次又能搞什么怪的，粉丝朋友一定要去看一下。嗯，没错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要带的是。啊，五月天还有两个人生日，阿信跟石头。我们刚刚没有讲到他们生日。看一下，哦天哪！我觉得可以跟粉丝一起过生日，真的是一个很嗨、很棒的一个。而且就很希望五月天一直都这样子，就是他们能够存在到永远。因为从我小时候他们就在了，希望我100岁的时候他们也还在。从小时候就在了，像阿信听他们听的会不会很心动？可他们我们没有那么老。尤其阿信他又是一个就是把年龄锁在脸上的人，非常厉害。是。但即使他们这样子，我还是不能原谅他们前阵子做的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呢？他们拍了一支 MV， 但他们把 MV 呢拆成了左右两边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就是要朋友跟你一起这样子很温馨的看。但是他没有想过这些单身朋友的感受，就两只手，或是，假如说你一个人在家里，左手右手还是好朋友。最新的 MV 上了，怎么做一半的吴康仁 A 啦？我们来看一下吧，要不要解释一下啊？五月天的歌曲，哎，真的很有创意耶！是不是想学？我很想偷这个 idea。我觉得我下一次 MV 我就是跟，但好像跟他们不一样嘛。我不行用左跟右，那我就用上跟下，怎么样？我觉得你干脆分成4等份，4个，就是只有右手版、右脚版、左脚版跟左手版。有些你的歌名永远只能看到有右脚的，你有你的右脚，就看到有你的右手。就只要4个人，然后大小都一样放在一起。如果你是一个 iPad 跟个手机，你还要大小一样。你完全不行。对，完全不行。但是我必须也讲了，就是五月天也推出了，在实惠也推出了完整版的 MV， 所以你就真的是一个人的话，现在可以享受到这个 MV。是有这个机会啦，你就可以去好一个人享受啦。先进一段广告，等一下回来。接下来呢是这个韩星的演唱会，是我们刚刚看了很多台湾明星的演唱会。对，其实现在明星演唱会呢，有时候重点已经不是这个巨星本身，有时候呢，甚至是他的演唱会嘉宾会是谁？比如说像之前非常风靡全亚洲的周杰伦演唱会，我们就期待每一天究竟会有谁躲在观众席里面，然后拿起麦唱歌。对，对，就是你除了能够享受到你本来崇拜的偶像之外，你甚至可以得到一些 bonus 的一些没错额外的表演，就是台上有大明星，台下也有大明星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IU 的演唱会有谁，还有防弹少年团。哇，感觉好好看哦！听说你也是 IU 的迷弟是吗？没错，我在高中的时候，尤其是大概高二、高三吧，那时候是他 Good Day 的时候，那时候每一天早上起来都要看一次他的 MV。哇塞，这么迷！那你有看过他 live 演唱会吗？也看过。然后呢？就是那时候他来台湾开，然后他有唱中文歌，然后也很惊艳，说他的中文竟然
中文歌唱得如此之好，对对对。那你知道他现在就是他每一次，其实他对粉丝都很好，但他最近有一条新闻就是特别对粉丝很贴心，就很大事。我现在只能说，我希望那个保镖是我。为什么？我们看一下。妈，我的保镖。保镖的右手嘛。小心你的右手，我只能说你右手要小心了，真的。可是他左手。我不管，反正。我让你只剩下一只手，没关系啊，你推 IU， 不是啊，以后你可以转行就当 IU 的保镖，他就可以很亲密在你耳朵这样。那我还这样这样上。好啦，那边 IU 是个非常亲民，而且很为粉丝着想，难怪可以这越来越红啦。没错。好，再来是我们远赴韩国奋斗的子瑜，终于出头天了吗 ？JYP 既然把他的名字放进歌中了，我们看一下。哇！看子瑜这样发展越来越好，然后有被受到瞩目，真的很为他开心。希望他可以继续呢，在韩国的舞台上发光发热啦。是的，没有错。那接下来柯有伦也要发专辑啦，他也是三年，三年呢。对，而且你知道他之前的 MV 都会就是纪念他爸爸。对，每一张专辑都会有一两首歌纪念他爸爸，像之前的 Wake Up 啊 ，I Miss You， 然后这一次呢，刚好是逢他爸爸跨越黄河20周年，因为这个小黑柯树良先生呢，他是就是飞车特别厉害的一位特技演员，那我们直接可以来看一下 MV 里面就有他爸爸里面的一些经典画面。好的，去看，我相信他爸爸看到他这么努力，一定也为他骄傲。对。那除了柯有伦三年没有发片，也有另外一位歌手也是三年没有发片，最近要发片。哎，徐佳莹。徐佳莹是的，拉拉。而且重点是，你知道她男朋友是谁吗 ？MV 大导演比尔贾吗？那是我刚刚告诉你的。对。要不然你怎么会知道？我也是刚刚才知道。装的很像自己很懂啊，没有，真的是 Bill 假哦。所以呢，她的新MV当然就是找她男朋友 Bill 假来帮她拍摄啦。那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样亲密的举动啊？在现场有很多好听的歌可以给大家期待啦。是，想到那些好听的歌，我们以前有一首歌我特别特别的喜欢，唱听听看。我们的爱，就不再回来。FIR 的我们的爱，这首歌其实 FIR 当初好多首歌都是经典，那张专辑真的太好听了。对，但最近被大咖，另外一个摇滚大咖萧敬腾翻唱，哇，这个版本特别，哇，好特别。杨丞琳他也重新呢，再唱了以前 Fall in Love 的成名曲。哇哦，对，他说这是为了纪念他出道，成年就是18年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则新闻。只能说，无论是歌曲的翻唱、重唱，还是经典台剧的翻拍，一定都有全新的风味。对，真的就是刚刚那个萧敬腾那个版本蛮澎湃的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假如说你之后出道啊，是也满18年，或是也满20年，你有没有想要重唱自己的什么歌？第一首歌，还是你想要重唱什么？哇，我的第一首歌大家认识应该是《画沙》吧？那时候我跟周杰伦嘛。然后其实很多人不知道，我每一首歌在创作的时候都是有英文版。哦，对，因为英文才是你比较擅长的语言。比较擅长，所以像《画沙》那时候给杰伦听 demo 的时候，我是用英文唱的。然后我可以唱一小段，就是好，因为我还记得那个歌词 ：Could this be the end of what's left together? I never thought we'd say goodbye and end our love this way。哎呀，而且其实英文你唱起来更有不同的味道，完全不一样。所以你可能会出一张完全的英文专辑 ，maybe， 然后可以把很多以前那些歌就是英文版全。那为了跟你对抗，我只好把《Special》专辑翻一个台语版的。好，来啊！我们先进一下广告，马上回来。又来到了 P 岛碎碎念的单元啦。P 岛这一次又要念什么呢？他们又要念什么呢？他亲男演员。你怎么会？他没有真正亲下去，我刚刚有点吓到，就是还是真的有亲，只是他们画面还没有播出来，可能是一些隐藏画面，搞不好之后就里面会出现。好了，刚有讲这个最近台剧一直在翻拍嘛，其中经典中的经典《流星花园》，Yes， 之前有看我们节目就知道小 S 决定要接演《流星花园》，只是还不确定究竟是道明寺的妈妈还是姐姐，但是她那么年轻，现在确定当然是姐姐啦。那我们看一下历届道明庄。我真的觉得，真心觉得她演姐姐太
太适合了。没错，历届道明庄都各有各的特色跟魅力，但是我相信小 S 决定是大家最期待的。我超期待的。那最近有很多即将要上映的电影预告。是，哎，你还记得八年前 Hugh Jackman 他有在奥斯卡颁奖典礼上面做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开场演出，十多分钟。哎，这我已经没有印象，你说说。唱唱跳跳，带着 band， 还有很多 dancer， 有点像百老汇的感觉。哦，但是因为我有看过他在《悲惨世界》这部电影里面，那是一部歌舞的电影。对，哇，没有想到他的歌喉竟然这么好。超厉害，以为他除了长得帅、身材好，然后手可以喷爪子之外，应该这个男人不能再更完美了。想不到他很完美，想不到还会唱歌跳舞。是，那还有新电影要上映喽，来，我看一下下他的歌舞。还有很迷人的宅克·艾芙蓉啊。有 Hugh Jackman， 有 Zac Efron， 怎么可以不看呢？大鱼肉家一定要期待一下啦。对，超看起来就很好看。好，那重点是呢，最近有另外一部电影，也是之前很经典《歌喉战》，有一跟二嘛，现在要出第三了。这部电影是越来越受欢迎，很厉害。对，因为里面的那个整个剧情啊，然后那些演员在唱歌的时候，我觉得好好看哦。对，而且又捧红很多有名的歌。对，那这一次呢，会加入一个新的团员。欸、那他是谁呢？就是 Ruby Rose， 你认识吗？第二听说他不是唱歌的、哦，他不是，他是动作片的动作片演员嘛，对，《二零古堡》啊，对，《新世纪战警》啊，对，是他来，身手非常好的一个女星，没错。那他来挑战唱跳会是什么样子呢？来看一下下，哇，好期待哦！嗯，你有参加过像这样的清唱团或合唱团吗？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，你有吗？有，我大学是清唱团的团长。所以我记得那时候我们要做演出，然后我要教大家他们要怎么分配那些声线什么的，我就是还蛮好玩的。是很多画面就像电影那样子，对不对？当然电影拍得比我们好100倍，我们就是给他拍赞，然后我们可以唱得准就好了，这样我们要求没那么高。好了，今年有很多即将上映的全场电影，大家一定要去电影院收看喽。是的，我们先进一下广告，等一下回来。欢迎回来，星星卧。Yes。每一个人。每一年圣诞节都很期待的新北耶诞城要来喽！对，就是这个礼拜的五、六还有日三天，然后都是晚上6点到10点。你会唱对不对？我是唱礼拜六的，对，所以大家如果没有办法去现场的话，你也可以在电视机面前面收看42台直播、哦。直播。是的，那我也可以就是自己宣传一下说，因为这一次比较特别，是因为是耶诞城，然后我想要有不一样的演出，所以要带来首唱哦，我的新歌。哎呦，对，我最近在准备。想听你的新歌首唱。好紧张哦，需要大家的支持跟鼓励。就是到现场，要么就是给我守好42台在那里。礼拜六晚上6点到10点哦，啊，五跟六跟日都有不同的卡司，而且都很大咖啊。其实每一年的新北耶诞都很精彩。是的，没有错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继续锁定收看新鲜话，明天同样的时间你不要错过哦。我们下次见。